Welcome to Dictly Live Channel, your go-to choice for training your ear in Mandarin Chinese. 先别往外走，我的箱子轮子又卡住了。放这边，我帮你拉一下。今天这趟高铁晚点40分钟，真够折腾。是啊，本来想直接坐地铁去酒店，现在时间有点紧。我刚看了手机，地铁不太方便，我们要换乘的那段临时暂停了。全停了吗？还是只停一段？只停一段，可是要绕好几站，差不多多花半个小时。那算了，我们行李这么多，来回换车也累。打车呢，出口那边有出租车队伍，不过排得很长。网约车会不会快一点？大型车站不是有固定上车点吗？有，在停车场2层，可是要走到东边电梯，再过去大概8分钟。能接受。先去酒店存放行李吧，反正还没到入住时间。我担心路上堵车，下午3点半的景区预约别错过。现在1点20，到酒店大概20分钟，存行李再出来，应该来得及。那我叫车，价格比平时高一点，但今天下雨，又是节假日，也正常。可以别选太远的上车点，我们别在外面淋太久。好了，司机说15分钟到，车牌我记下了。15分钟还行。刚才下车时人太多，我都快走错出口了。我也是，幸好广播一直提醒东出口和西出口，不然咱们肯定要绕一圈。这次出行真是从上车开始就不顺，高铁晚点，地铁又暂停。不过还算能解决，到了酒店放下行李，心情应该就轻松了。先别想景区了，我们去2层上车点，路上再看一下行程。走吧，我拉大的箱子，你拿背包，电梯在右边，别走楼梯。